他管你管得厉害吗？我买件衣服他也管，生活当中什么事儿都管，没自由了现在。不是您不是想买的不都买了吗？十分之一都不到现在。哦，花钱不自由了，还有什么不自由、啊、还有你看朋友之间互相帮个忙很正常的事儿啊。上次来个电话，朋友让我去帮忙，刚打来电话他直接给抢过去了，直接给我拒绝了。你叫我在朋友面前多没面子。他在单身的时候养成了很多的不好的习惯，从来不拒绝任何朋友。那天他的朋友来电话说，黄哥你给我学辆车，手动挡的汽车。啊，朋友要练车当然用手动挡、啊、是他朋友的朋友想考驾照练车，但是我们家呢是自动挡的车，他只能找别的朋友再去借一辆车。我就说了，他这个朋友的朋友本身练车就不熟，如果出了问题或者是把车弄坏了，你怎么跟人家交代？您说说，这个朋友也拒绝，那个朋友也不交往，那咱还有朋友吗？啊，再说了，这是我的朋友，你直接拒绝了，拒绝也是我的事儿啊。从我认识你开始就没有拒绝过，只要一跟你说黄哥有什么事儿，马上甚至是在家待着好好的，一个电话马上就走，从来没有拒绝。他可能是以此找到了自己的一个价值吧。行吧，我问几个其他的问题吧。当初您看上他什么了呀？首先一点，我是一个未婚的人，我要当然选择未婚，他没有结过婚，这是我首选的第一点。哦，因为我不希望我找一个已婚的比较复杂。哦，第二点呢，就是我们是在一个单位认识的，嗯，所以我就觉得他挺幽默的，朋友关系也不错，脾气也好。谁追的谁呀？也不是说我追他就自然形成的吧。您当时看上他什么了呀？他还是比较朴实比较务实的人。哦，务实、嗯、务实。我特别好奇，就不知道方不方便问，为什么就是一直都没有一段这个稳定的婚姻关系呢？您说我。对，你们两位不都是吗？是啊，我个人是因为之前我做过几十年的美发、哦、下班没点儿，再加上我个人来说就是当初那几年挑三拣四，对婚姻我也不重视，后来耽误到现在、哦、行，特别坦诚。您呢？我是因为我父母结婚的时候都四十多了，当我长大的时候二十多岁，他们已经老了，都有病了。我爸首先得了癌症，我妈妈类风湿，嗯，他们都相继都住院，所以呢我就从我二十多岁一直照顾我的父母，四十多岁把妈妈照顾走了，我才能考虑我自己的事情。啊，父母都不在了？都不在了。我用我的青春和年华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父母。那今天两位来这儿的目的是什么呀？就是说我就觉得我和他认识的时候觉得他脾气挺好的，嗯，我觉得我们俩能够生活在一起也是一个缘分。您还想跟他再往前走一步？对。这个在现实生活里提过吗？提过呀。那您想娶人家吗？我头脑里也有很多问号，就是在生活中就是产生很多的矛盾，我也在头脑里打着很多问号。单身这么多年了，自主这么多年了，自由这么多年了，所有的主意都是自己来拿，现在突然间没有自由。对，要有一个人来商量就觉得不对了，对吧？是啊。这不是已经在一起四年了吗？对啊，就在一起四年了，他都没有说有些事情能跟我商量。习惯了吗？四十多年都自己做主。你们在好了之后住在一起，这四年钱谁管？也没说谁管，就是大钱的时候我们俩是放在一起。你们俩谁挣得多？他挣得比我多。多多少？多三分之一吧。哦，多三分之一。